摸金三人组在经历过九死一生后，终于在云南县王墓拿到了木尘珠。可他们并不知道木尘珠的正确用法，但时间可是不等人的。无意间，胡八一发现本该鲜红的血液却已经变成了金色，不管他怎么冲洗都无济于事。然而更可怕的事才刚刚开始，以脂肪护盾自称的王胖子缓缓向他走来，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不断枯竭，一瞬间就变成了新疆的葡萄干。同样，胡八一也逐渐出现了异常现象。此时他最担心的就是雪莉昂。虽然只是一场梦，但解除诅咒是他们眼下迫在眉睫的头等大事。而一筹莫展之际，胡八一想到自己曾经在昆仑山当兵的经历，总觉得木尘珠和昆仑魔国鬼母有着千丝万缕的关联。正当他们要准备启程时，却被神秘人请到家里做客，其目的也很简单，就是想结伴同行去找魔国鬼母。胡八一看出明叔为人奸诈，不愿与他打交道。可临走前，明叔亮出了他最终的底牌，是有关昆仑山魔国鬼母位置的藏宝图。事关三人的性命，胡八一也只好妥协。为了一切能够顺利进行，尽量减少伤亡，胡八一又找到曾经的战友，如今是西域的天授唱诗人阿克。他通过藏宝图第1章所记载的内容，推断出他们首先要前往古拉罗王朝的遗址，寻找古拉罗银眼。进入主殿内的确是荒废百年，一片狼藉。于是胡八一提醒大家要格外小心，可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马上就会发生。由于轮回庙荒废的时间太长，结果被明叔不小心的一撞，一根承重的柱子接口相继出现炸裂，一瞬间就将墙面砸开一个大洞。意外发现墙后面还有一间密室，里面布置的风格和外面就截然不同。此时的明叔彻底露出了老狐狸贪婪的尾巴，被眼前的金佛深深吸引。我看这酒量还挺足的嘞，干嘛？什么干嘛？别乱上手，这上面万有个消息暗器儿怎么办？我把大家都给害了吗？是吧？而阿克一脸紧张，不让动这里的东西，并说门的后面困着轮回宗的邪恶之物。被金钱冲昏头脑的明叔怎么可能会信？但一只老鼠通过金佛的侧面钻进带有缺口的木门。当看到老鼠的下场，众人都老实了，于是又返回主殿寻找古拉罗银眼。通过手电照在地图的瞬间，胡八一受到了启发，然后让王胖子高举地图，再用灯光从下而上穿过。只见6个光点映射在壁画上，而他们要找的魔国就在这几个坐标的中心。结束了这一切，大家临时在附近安营休息。晚上，王胖子尿急，却意外让他发现明叔的手下鬼鬼祟祟的要去偷金佛，结果意外让他放出了千年邪物。